中下一年受洗礼。可是台南二中现在一中了后，当时我1年级才住伫学寮，有时拜六招表小弟上届拄去找母姨住一下，才转来宿舍。要倒去家庭半途，经过死树仔，到园里长老教报道所，顺便看礼拜的进行。第一摆接触到礼拜的气氛，无偌久也熟悉王成武牧师，当时是传道。伊渐渐了解我是一个离开士大人、孤单小留学生。有一日休大时，就叫我住报道所，所以也无客气住落去2礼拜。看到王牧师甲牧师娘的认真侍奉的生活，互我对上帝有一点仔认识。看大家彼此相听，互我体会到，这也未保照我心内的空虚甲孤单。然后感觉无形中有上帝的灵渐渐接近。有一日，王成武牧师就叫我受洗礼，一声就答应去台南市太平正教会接受施坤平牧师的洗礼。突然间，感觉变做另外一个人，重新认识家己，再鼓励家己。这个时阵，才收到前阿母啊伫嘴里念的赞美歌，就是359、404、463首。搁我爱念的赞美歌200个、273首。无论悲伤、欢喜的时，常常用赞美歌来安慰家己。伫我孤单无援的生活中，不知增加我偌济气力甲勇气来影响我一生的行踏。中下1年级时，读到一句名言，一句讲"Canana rio tamanis"，英文翻作 "Adversity makes man wise"。迄伫弟弟我脑内，回家探亲，当小留学生已经有4年久，真心问厝的人。伫中学2年级的时，小大要接近，以心连心，老母叫我去探亲。伫欢喜倒袂赴的时，随时款旋律，坐船过海需要半个月，一日牵手，分离4年才相见。看到老母迄刹那，欢喜甲无法形容。拄到厝去中昼，老母亲手用鸡卵皮到润饼，搁饼鸡肉，真正是满满的滋味，不知思念偌久。阮老母因为做善事，家产负责先一个婴仔着往进杂志，大婴仔洗身躯，所以常常叫我做伴。坐列车经过青翠的高坡，伫车内就问我4年来的生活情形，有时笑，有时哭，真正是母囝亲情的100度，互我满身体会到母囝温暖的滋味。伫厝内，老爸无因为着生理跑歌，真少有机会做伙。小大期间虽然有2个月往来坐船靠1个日，只有剩1个月。学校的小弟也表采集实物资料，变做大的标本，所以也真无用。老母等机会到我回国前1日，老爸因为业务去新加坡无伫咧，只有母囝7个，翕家族纪念相。想袂到这才做我甲老母的永别相。晴天霹雳，中学时代对1年寄来的批，拢是老母写。3年的时，伫学校接到对1年订机票的批，真欢喜。利用中昼小困时间，骑脚踏车去银行开批提出机票办领钱的手续。利用等候的时间开批一个看，才知是老爸亲笔写的，就感觉奇怪。读落去才知影，老母因为1个月前提出北来的胎儿病情严重恶化，就过身。读到这个消息，突然眼前变黑暗，悲伤失志做一个来。无管银行、公众场所，紧袂条大声口，连银行小姐叫会啥也毋知。了着钱了后，一直骑车靠无停，到宿舍咱陪大哭。连厝主听到也甲我做伙哭，失去方向甲目标，今后毋知要怎样，连学校也欠课几万日。
小弟小妹回台，2年后，老爸事业无用，为看啲囡仔离骹半手。当时对囡仔教育实上，伫我拄啊升5年级的时，就托文凯石带转来4个弟妹，囡仔、妹妹、敏敏、东雄，寄宿伫阿伯的厝。当时阿伯的厝做共产机车行，温馨经营，全家人拢住做伙，出出入入人真济。规间厝暗迷蒙，3个小妹住一间，拢在饲沙某，看着真不忍心。后来拜托阿伯，予4个弟妹搬去隔壁仓库住。因为大妹娜娜每年就需要考高女，大妹有领导的作用，所以无论怎样一定要考着。因为1年的小学的程度太低，做大哥需要负起责任来加强为大妹补习功课。实在也真可怜，大妹老母哪好。第二果然考入台南第2高女，互我放了这条烦恼的心。因为我毕业了后就要离开台湾，只是好好照顾伊，大妹做带头作用，袂当安顿落来。我牺牲淡薄嘛有价值，